2018年世界杯，梅西将在俄罗斯度过自己的31岁生日，这离他第一次参加世界杯已经整整过去了12年。在已经参加的三届世界杯中，梅西屡败屡战，从天才少年到球王老将，梅西为大力神杯拼尽所有却一无所有。2006年德国世界杯，19岁的梅西首登足坛最伟大表演舞台，面庞还显稚嫩的他双脚却如闪电般纵横跳跃，穿花蝴蝶般的梦幻舞步让人如痴如醉。对阵塞黑虽然只是替补上场，但梅西抓住有限时间上演一剑西来，刺透了塞黑大门，整个足坛见证了这位新王的完美首秀，光彩夺目。球王马拉多纳在看台上为自己的接班人手舞足蹈，球王的权杖在那一刻开始交接。但那届世界杯，梅西的定位还只是个替补看客，他眼瞅着阿根廷被德国淘汰，却没有获得出场机会，无能为力。2010年南非世界杯，已经成为世界足球先生的梅西，以足坛新王者身份驾临非洲大陆。这一次，他与球王马拉多纳成了师徒，并肩作战，双球王模式并没有给阿根廷带来任何帮助。教练马拉多纳早就没了球员时代的王者风范，那时的他充其量只是个嘴炮型神棍演讲家，当教练只是赶鸭子上架徒有其表，毫无技战术可言。梅西本届世界杯一球未进受尽批评，四分之一决赛阿根廷0-4惨败给德国队，再次被淘汰出局，马拉多纳黯然下课。那时的梅西也许没想到德国会连续三次成了他以及阿根廷的世界杯梦魇。2014年巴西世界杯，已经在俱乐部横扫整个足坛的梅西如有神助，率领阿根廷一路杀入决赛，离大力神杯只有一步之遥，但那么近却又那么远。这一次挡在梅西身前的依然是那个挥之不去的噩梦，德国队决赛120分钟战罢。梅西仰望着世界杯黯然神伤，虽近在咫尺却远在天涯，有着德国梅西之称的格策横空出世击倒了真梅西，彻底毁掉了当时球王加冕史上最佳球员的登基大典。格策如今陨落都没进俄罗斯世界杯大名单，比他大五岁的梅西却依然称霸足坛。但在2014年的巴西世界杯上，梅西在120分钟里却输给了格策，也再次败给了他的红黑命运，在俱乐部称王称霸红透半边天，在国家队遍体鳞伤沉沦于黑暗。在梅西光辉灿烂的职业生涯中，他在巴萨有多逆天，就在阿根廷有多憋屈和无奈。他在巴萨受全球球迷喜爱，却在阿根廷屡屡被本国球迷抨击和嘲讽。阿根廷球迷对于梅西的感情异常复杂，他们一方面为这位当世球王疯狂，另一方面又会指责他在国家队出工不出力，始终无法在成年国家队获得任何一个冠军。尤其是当梅西一生之敌 C 罗率领葡萄牙居然奇迹般的夺得欧洲杯冠军，阿根廷国内球迷对于梅西的苛责更是甚嚣尘上。2018年俄罗斯世界杯，梅西决定在自己职业生涯最后的黄金时代干一件大事，他表示这次世界杯如果再不夺冠就将退出国家队，这是一位31岁老将的世界杯谢幕宣言，充满了决绝和一往无前的勇气。不成功便成人，